没心都闹了，是不是？来吧，哎呀！这么多好菜啊，等一下我们要尝试一下。今天好像是来错地方了，吃的。你这个人就是吃的呀。吃的就感兴趣的啊，大家看的也是喜欢看吃的，对不对？现在有吃的，连美女在哪里都看到了。
吃的，哪儿哪儿高？就在那个四川。贝贝。168碗都是咱们侗家的不一样的酸食。在河口边上，我们要吃转转菜。锅子起，酒不断，高山流水等你们来挑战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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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先搞完，先搞完，别搞我了。等我画，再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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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